哥，天哥来了，去死了以后，请客大了，哥，别人约他吃饭呀。啊，这么大，再不至于比幸福呀。哎呦，这么胖，这么大。好的，结果呗，来吧。哥，这鱼是你从小养出来的吗？可惜了，你看这养的这么大，这么好，但是也看起来不是。没事哥。啊，是，不是你玩飞机的。哎呦。哎哥，我朋友跑得还差一点，他装劲儿开始烂的。如果你报就报的需要资金周转，可以实施抖音相关的放音价，大概抖音我的钱包放你价，点击商家关注，最高可减30万，还有不定时的免息活动、返现活动，到时候你都会反映就行。行哥，知道了，我一会儿去试试去。没事，没用的，对不对？没有可能是钱没钱有关系，这边钱只有你，花了时间，然后还行，这么好看，这么大。